过来消息来看，台北市社岛自救会早起去台北市政府头前抗议，要求市长蒋万安撤销进前通过的生态社岛开发方案，最高以选举的政见讲保留古路，嘛要求讲3月初4的说明会先停开哦。地政局是表示讲会甲自救会的诉求，互市长了解，嘛甲民众继续沟通。无条件剔除。社岛自救会甲城愿者伫台北市府的门口口抗议3月初4要召开的征收说明会，是延续瓜市府的政策，无重视居民，要求重新检议的诉求。土政小组会议决议在去年底建议依照民众提出的9大聚落剔除，还有剔除条件原则重新研议，但是台北市政府不准备重研议啊，还是按照柯文哲时期这个烂方案继续往前推进。自救会强调，因一再诉求改图禁建、原地改建、高大自落全面保留，但是新市府第一届要开的说明会，竟然是照将市府的旧方案来向居民说明，认为新市府辜负社岛居民的期待。城愿自救会学者嘛指出，区段征收是阿爸的做法，应该行向正当行政程序，而且都市计划法有定出市府3至5档就要进行全部检讨，即马应该就是时机。第一个部分是抵抗区段征收，第二个部分它是抵抗威权，也是违宪的都市计划。3月4号，还有所谓的从下而上的沟通，这2个诉求全部原本的带回去给局长跟市长。社岛自救会表示，往新市府撤销生态社主导案，将开发的权利献予居民。若硬要伫3月初4开会，应会发动更较强烈的行动。记者陈柏丽台北采访报道。